迎大家收看《环球赛马快讯》。不知道大家的圣诞节过得开不开心呢？在日本马坛有一个人就特别开心了，因为圣诞节对于他来说绝对是特别幸运的一天。今个圣诞节日本举行了压轴的大赛有马纪念赛，今届赛事的焦点一定是福永有一的最后一次有马纪念赛，能不能够成为第四位称霸日本八大竞走的骑师就是看今场了。在超过39,000名观众入场打气之下，这一场赛事由票王领衔领放。今场没有其他马同他斗放，沿路他放得非常轻松，而上届冠军骆透心就一直在外搭，大热门春秋分就跟着他。喜运英豪就同女王伊丽莎白二世杯冠军吉典娜留守在马群较后的位置。去到大约600米段处，见到领衔仲系放得咁轻松，其他马都唔敢怠慢。本来喺尾二嘅喜运英豪开始发力，福永又一骑得好有决心。不过前面嘅骆透心同埋春秋分骑落反应都唔错。最后300米，放头嘅领衔骑落去反应唔多，睇嚟原正体力嘅消耗对佢影响唔细。而春秋分就喺外面都将骆透心赶过咗，喜运英豪跟住喺春秋分后面。不过春秋分发挥到佢赢秋季天王赏嗰阵嘅加速力，喺骑师李慕华嘅催策之下，慢慢弹甩喜运英豪，之后仲越带越远，最后赢成2.5马位，喜运英豪得第二，吉典娜就后上夺得季军。福永有一的日本八大竞走梦碎，不过输给全程外搭涉位的春秋分都真是无话可说。骑师李慕华第三次赢出有马纪念赛，而咁啱得咁巧三次夺冠都是在12月25号，难怪他自己都说圣诞节是他的 lucky day。至于早前日本就举行了两场两岁一级赛，我们又看看哪一匹明日之星顺利胜出了。首先看看阪神两岁品马锦标，这一场只是比两岁黐马跑的1600米一级赛变成了 Liberty Island 的表演赛。Liberty Island 初出嗰阵最后600米曾经做出31秒4，追平日本中央竞马会的最快纪录时间。虽然他出到第二战只是得第二，但是亦都无损他的大热门地位，而他都不负众望，转弯嗰阵川田象牙已经将他抽出外搭，未开始大力推骑已经慢慢加速。最后200米 ，Liberty Island 已经过了带头的 Santi Tesoro， 结果轻松赢马。骑师川田象牙虽然之前确诊无缘参加国际骑师锦标赛，但是康复之后即刻在日本赢一级赛，真是才勇失马，焉知非福。至于另外一场两岁马一级赛朝日杯未来锦标，虽然最后都是由大热门 Dorchen Moore 胜出，不过就斗得比较激烈。Dorchen Moore 出闸最快，跟住就跟在两匹放头马后面等待机会。最后直路前面两匹马率先喐手想搏走甩， Dorchen Moore 亦都移咗出嚟，见到板井流星一开边，只马就即刻作出反应。而喺 Dorchen Moore 嘅出面，仲有 Labeling 同埋 Danon Touchdown 追紧。去到最后200米，赛事就剩翻呢三匹马斗紧，最终 Labeling 只系能够维持速度。Danon Touchdown 喺外面追极都过唔到 Dorchen Moore， 最后以一条颈位饮恨。而在英国，应届英国打比冠军青冠沙漠就传来好消息，因为脚部受伤而放弃了参加英皇锦标，之后就没有再跑过，留了在新市场养伤。不过练马师司徒德爵士表示，青冠沙漠将会在未来5月复出，先会以三级赛格列准将锦标作为热身，最终目标都是7月的英皇锦标。真的很期待新一年的来临啊，到时大家又可以继续欣赏这些明日之星的演出，又可以见到双话马回复健康再战录音场上。我们下一集再见啦，祝大家新年快乐。